牛油来一点，再来点柴油，生姜大葱辣椒酱，来点腐乳，火锅底料那一块，香料花椒辣椒多来一点，来调料的香料给它投出来，让它加水熬，加水多加一点，胡椒粉糖少来点盐，切点菜，等下来烫它吃。先把牛肉切小一点。蔬菜来切一点。现在把它串成串，等下直接给烫个。多串两个。为了什么肉，等下你把蔬菜多搞一点。开始。过圈。好。把牛肉放进去。都是蔬菜，天天吃饭，偶尔吃点蔬菜也可以。我看你够了吗？好东西还麻辣烫呢，麻辣烫啊，秋天的第一顿麻辣烫，没吃过咋的，你要一蘸料等那吃，等那煮好了熟了，那个那差一点吧，好吃。我们店里面没得什么荤还是素，没得荤啊，我看见像是荤吗，像油肉啊，就只有一点牛肉，还没得别的。尝了其实吃点素也可以，我们天天吃肉，天天吃肉。哎，吃过花的，花的熟了没有？花的也很多东西啊，他们老师花的也会吃。我操！你吃什么了呀？他那个好嫩，我花的，咱花的去吃。嗯。
还蛮香那个汤，汤蛮香。嗯，我的牛油熬的。嗯，花椒会香。好的呀。嗯。哎呀，哎呀，烦死了。真的多呀。嗯，有点疼。嗯。酒都没来的吧？不，现在冬天，秋天喝啤酒感觉有点冷呀。嗯。哎，牛肉涮锅。嗯。真的那个条了毛去。我也是这样的。嗯。嗯。难吃吗？看。咱俩好吃的呢。嗯，蛮香。嗯，芝麻香，好浓的芝麻香味。嗯，也不咸了，两个料。嗯。我说牛。牛肉涮的牛肉，哎，牛肉涮。你俩都把嘴巴涮，还好。嗯。嗯。你牛肉就切有点大，煮了半天。那还有重。嗯。嗯。过去花的，我想吃的不是你都喊花生酥蛮好。你现在还有研究啊？嗯，养生了。我们的生活也不叫养生了。牛肉、莴笋都刷了，我还要买料去。我觉得白菜汤那吃真好吃，虽然说没得冬天那点白菜那么好吃，但是还行吧。那豆泡肯定还好呀。怎么？将军也会，你不叫将军吗？你妈不叫什么虎？看那一块花生，牛肉。吃素的，但是我家吃素。
이게 또 파워? 파워샷 한지면 많이 오게 너무 할거야 이제 좀 된다 너무 화살 응 그거 또 짜다가 완전 냄새 야 오늘 짜다면 왜 치고 마상 가 너무 집을 조용하게 이거는 딸을 했나가 치고 하네